月，作者柚子。柔圓的月亮像蛋黃，它最愛和我捉迷藏。高興時，它露出圓圓的臉，比蘋果更圓的臉。有時我看不見它的面孔，原來它躲進了雲的帳幕中，只留下彎彎的一隻眉毛，連另一隻都看不到。我想找一根最長的竹竿，站在最高的樹梢去摘它。我要看乳白色的雲和淡黃色的月亮，是不是像媽媽打在碗裏的蛋白和蛋黃一樣？